欢迎收看17头条1700看头条，一起看遍世界报。感谢您订阅收看本频道。今天是2021年7月5日，星期一。美国之音报道，拜登，美国未来几天不会完成从阿富汗撤军。虽然美国军队已经离开美国在阿富汗的主要基地巴格拉姆机场，把控制权移交给阿富汗国家安全部队，但是美国总统拜登说，美国军队不会在今后几天内完成从阿富汗撤军。近20年来，这个位于喀布林以北60公里的基地一直是美国在阿富汗军事行动的中心。20年前，美国领导的联军攻入阿富汗，把塔利班武装赶下台，并追剿在2001年9月11日导致数千美国人死亡的基地组织恐怖分子。德国之声报道，遭扣3个月后，长次号终将驶离苏伊士运河。苏伊士运河管理局 Suez Canal Authority 昨天7月4日表示，3月至今仍遭扣留的货轮长次号 Ever Given 将在7月7日获准离开。3月23日在苏伊士运河航道上搁浅6天的长次号，一度造成全球航运大打劫。后续事件虽落幕，却遭埃及法院扣押，并被要求的先支付巨额赔偿金才可离开。德国之声报道 ，Delta 变种来袭，新冠疫苗还有效吗？要是没有 Delta 德尔塔变种，欧洲各国几乎可以宣布战胜了疫情。随着疫苗接种人数不断增加，新增感染病例数不断下降。但是，危险的德尔塔变种正在多个国家扩散。在德国，专家担心，夏末之前，德尔塔变种就会取代来自英国的阿尔法变种，成为主要病毒株。而在英国，新增感染病例已经几乎全都是由德尔塔变种引起，该国也因此引来了新一波疫情。美国之音报道，中共建党100年之际，深受疫情困扰的金正恩向习近平致贺电。朝鲜劳动党总书记金正恩星期四7月1日致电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祝贺中国共产党建党100年，强调朝中双方的深厚友谊。美联社引述朝鲜中央通讯社的报道说，金正恩在贺电中表示，朝鲜愿意同中国紧密团结，根据时代的要求将朝中友好关系推高至战略水平。中国是朝鲜最重要的盟友，也是朝鲜最重要的贸易伙伴和经济援助来源。金正恩与习近平近年来曾有过多次的互访和见面机会。BBC 报道，加拿大无名墓事件，为什么悼念数百名原住民儿童？今年5月，加拿大发现了215具原住民儿童遗体，他们是加拿大最大寄宿学校的学生。这一发现引发了全国愤怒，人们要求进一步搜查没有标记的坟墓。在那之后，再多2处类似墓地浮出水面，拉开加拿大第一民族对寄宿学校对学生死亡事件调查的序幕。这样的坟墓的数量不断增加，目前已超过1100座，这引发了加拿大全国对住宿学校的反思。半岛电视台报道，情报评估，阿富汗政府或在撤军后半年内垮台，美国警告其爆发内战的风险。一名美国高阶军官表示，美国不排除阿富汗在美军撤出后爆发内战的可能性。另据美国情报评估显示，在塔利班控制阿富汗更多的地区的情况下，喀布林政府很可能会在美国撤军后的6个月内垮台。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马克·米利23日在美国众议院军事委员会召开的会议上表示，在美国从阿富汗撤军后出现的最为糟糕的局面，就是当地爆发内战，喀布林政府垮台并分裂，以及阿富汗军队的分裂。BBC 报道，保育专家如何帮助世上最后2对雌性北方白犀牛繁殖？罗金 Najin 和浮图 Fatu 是世上仅存的2只北方白犀牛，它们都是雌性，是2母女，居住在非洲肯亚的奥尔佩杰塔自然保护区。保育员詹姆斯·姆温达 James M. Wanda 说，他每天都在想象，成为自己种族最后一员会是什么感觉，看着他们就感到不高兴。
虽然它们快要绝种，但一些保育员似乎已经找到一个方法拯救它们。半岛电视台报道，改变中世纪伊索比亚与欧洲力量平衡的新历史。几个世纪以来，泛欧观点忽视了非洲帝国的力量和知识。专门从事历史研究的学术作家大卫 ·M. 佩里和马修·加布里埃尔在美国史密森尼杂志发表的报告中表示，在2020年初，当新冠大流行范围和规模不断扩大时，历史学家和作家维雷纳·克雷布斯 （Verena Krebs） 前往他父母位于德国乡村的家中度过了几个月。法国国际广播电台报道 ，MLB 明星赛投手打者名单都有大谷翔平。美国职棒大联盟 MLB 明星赛投手、打者名单都有日籍二刀流好手大谷翔平，这让他成为近100年历史中第一位同时以投手和打者身份入选明星赛的球员。效力洛杉矶天使的大谷翔平，在球员、总教练、教练们的票选中，以121票获选为美国联盟先发投手。而目前的全垒打产量在全 MLB 排名第一的大谷翔平，先前已被球迷票选为美联的先发指定打击 DH。 法国国际广播电台报道，救援船海洋维京号救回逾200非洲与中东移民。救援船海洋维京号 Ocean Viking 的船主地中海救援组织 SOS Mediterranean 今天表示，近日来海洋维京号在地中海救回203人，其中67人是未成年。法新社报道，非政府组织 SOS Mediterranean 在推特发文说，这些移民来自埃及、甘比亚、利比亚、南苏丹、叙利亚与突尼西亚。自1日起，他们先后经由4波的救援行动获救。联合报报道，邱毅人，台独非台湾人可自己决定。国安会前秘书长、现任台湾日本关系协会会长邱毅人昨天表示，台湾要宣布独立，不是台湾人民自己可以决定，这说起来很残酷，但这是现实，要考虑国际形势，中国可能的作为。他并表示，宣布台独现在不适当，并坦言美国根本就不赞成。东森新闻报道，许淑华曝光环南摊商 LINE 讯息，要求柯市府降低防疫，缩短隔离。针对台北市政府的防疫表现，市议员许淑华5日表示，根据摊商提供的 LINE 对话，环南市场自治会曾不止一次向副市长黄珊珊拜托降低防疫标准，也澄清缩短隔离时间，本应谨慎处理的匡列隔离、扩大筛检、修饰消毒为什么没有做好。许淑华表示，他和多位议员过去不断质疑，为何环南市场的防疫基本工作不扎实。自由时报报道，林志坚话别，厉英杰与台原深肯定会回来。昨天是美国国庆日，美国在台协会 AIT 处长厉英杰 Brent Christensen 即将卸任离台，新竹市长林志坚昨天以视讯话别，感谢厉英杰为台湾争取到莫德纳疫苗。厉英杰回应这是应该的，台湾是很重要的合作伙伴，他跟台湾缘分很深，肯定会回来的，期待疫情过去及重逢的日子。自由时报报道，7月12日以后为解封，苏揆各行各业管制措施应有合理调整空间。全台进入3级警戒逾月，外界关注7月12日后会否解封。行政院长苏贞昌今天表示，目前虽尚未有解除3级管制的条件，但因应绝大多数县市疫情已趋缓，各行各业的管制措施有合理调整的空间。若近日疫情稳定，符合条件，预计本周内由指挥中心记者会统一向国人报告。苏贞昌今5天上午召开扩大防疫会议。中国时报报道，邱毅人称美不赞成台湾独立，绿委革命尚未成功，同志仍需努力。曾任国安会秘书长的现任台日关系协会会长邱毅人，昨日接受前总统陈水扁电台访问时表示，宣布台湾独立不是台湾人民能决定，因为美国不赞成，这很残酷，但是是现实。民进党立院党团干事长刘世芳今日于线上记者会引用孙中山语录回应革命尚未成功，同志仍需努力。
中国时报报道，食药署疫苗施打率竟达169%，蓝委要求公布谁打了。国民党追查中央特权施打疫苗问题，国民党立委林奕华发现，疾管署疫苗施打率105%，食药署更是高达169%，远远超过其员额编制人数。国民党团总召费鸿泰要求蔡政府公布出来，哪些是不该他打疫苗的跑去打了，要说清楚讲明白。东森新闻报道，唐凤疫苗接种预约平台试行50到64岁，侯友宜回应了。行政院政务委员唐凤规划的疫苗接种预约平台即将上路，新系统将分为预告登记与预约登记，目前锁定第一波的测试年龄层为50至64岁，政院最快5日对外宣布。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静待唐凤系统的推出，目前新北仍以现有网络预约系统以及电话预约2个管道为主。以上就是今天的17头条，谢谢您的收看，别忘了按下订阅钮，并且开启小铃铛提醒哟。